红龙挡板焊接机操作指导。第一步，放入皮带并固定。用铁氟龙胶带定位左焊弓箭位置，调整热风枪位置以及角度，打开风枪进行预热，根据实际需求设置参数。放下热风枪，放入弓箭后点击启动。结束后点击停止，随后抬起热风枪，点击复位，修剪弓箭，进行下一个弓箭焊接。更换导条，专用导轮。更换风枪枪口，调整固定风枪。用铁氟龙胶带定位左焊弓箭位置。风枪预热后点击启动，根据情况调节速度。结束后移开风枪。复位，修剪弓箭，让世界皮带更简单。